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恩维克教育，我是志天老师。今天这个视频给大家讲解一下布尔工具。那布尔工具呢，通常会用在两个物体交叉的部分进行一个交集、并集或者差集的一个运算，从而呢得到我们所要的一个模型、一个结果。好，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布尔工具是如何来用的。我们可以在创建几何题选项底下找到复合对象单基布尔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布尔工具就被我们调用出来了。新版的布尔工具和之前的版本进行了一个调整，它的参数呢更加的一个简洁，去除了一个 a 减 b 和 b 减 a 的一些选项。它的运算模式呢主要有6种：并集、交集、差集、合并、附加和插入。那么下面呢，我们来给大家演示一下6种运算模式，它分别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结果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。第一种并集，我们来拾取一下对象，拾取球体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大家看到我们的球体和长方体实际上就结合到一块儿了，球体的颜色呢也随之进行了一个改变。那这就是并集的一个结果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交集。点击交集，同样拾取运算对象球体。好，交集它的一个结果呢，和我们之前的并集呢就完全不一样了。它是把我们两个物体相交的部分进行了一个保留，其余的部分进行了一个删除。那这就是交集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差集，点击拾取对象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到，实际上它的运算结果呢，就是我们之前的版本a 减 b 的一个运算结果。那么在新版本的这个布尔工具里头呢，它默认的是以先点击的物体、先选择的物体为 A 对象，后拾取的对象呢为 B 对象，所以它默认的进行了一个 A 减 B 的进行一个操作所留下来的这么一个物体，这就是差集的一个结果。好，我们接着往后看，合并。合并呢，附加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合并。我们首先来看一下合并吧。点击运算对象，我们看到合并的这个运算结果和我们之前的这个并集呢，好像没有什么太大区别。那它的区别，它的不同之处又在哪里呢？我们首先呢，我们可以对它添加一个边际多边形修改器，我们可以看一下。那么边际多边形呢，可能有些同学还不太了解，我们会在今后的教程当中呢，给大家提起。大家首先呢，对它进行有一个了解就可以了。我们选择元素层级，选择，我们可以看一下。当我们拖动出来以后呢，它不但有了我们之前并集的一个运算结果，还把我们之前两个物体相交的一个部分还进行了一个保留。也就是说，它是并集和交集的一个共同的一个运算结果，相同的一个运算结果。这就是什么？这就是这个合并的一个运算模式。我们再来看一下附加，同样的，我们拾取一下球体。好，这个时候大家看到呢，其实和前面的这个合并呢，好像也是一样样的。那它的不同之处又在哪里呢？我们同样的，我们再来添加一个边际多边形，大家就可以看出来它到底是有什么样的一个区别。好，拾取元素5，我们看一下，经过附加模式一运算以后呢，我们会发现，虽然它们叠加在一起了，但是它们都是一个相对独立的一个物体。也就是说，我们相对两个物体都进行了一个完整的一个保留，只是附加在一起而已。好，这是一个附加的一个运算模式。我们再来看后边布尔运算，插入，点击运算。好，我们看到，后边的这3种模式呢，合并、附加、插入，它的结果看起来都是一样的，好像没有什么太大区别。好，我们再同样呢给它添加一个边际多边形，我们看一下它到底是有一个什么样的一个不同3种模式到底有一个什么样的不同。切换到元素层级，我们看一下，这个插入这个模式呢，实际上大家可以看到呢，它和我们之前的这个差集运算结果呢，实际上差不多。只是呢，把我们的球体进行了一个完整的一个保留，其余部分呢和我们差集的运算结果是一样的。好，那这是插入的一个运算模式。
我们撤销一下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在这个布尔工具底下呢，还有一个盖印和切面。那这两个工具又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不同呢？有什么样的一个作用呢？我们把这两个物体给它复制出来一个，回撤一下，选中这两个物体，复制出来一个。好，我们把它放到这里来。好，我们选中这个长方体，添加布尔。好，我们以并集的方式给大家进行一个演示。选择勾选盖印，我们拾取一下运算对象。好，这个时候大家可以看到呢，它虽然是运用并集的一个运算结果，但当我们勾选了盖印以后呢，球体不见了，只是把球体的轮廓线留在了我们长方体上。那这呢就是一个盖印的一个结果。我们切换到切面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它是把我们球体的轮廓线呢，在我们长方体上进行了一个切割。我们可以很清楚的看到这个长方体的内部的一个结构。那这就是切面的一个运算结果。好，那了解了这些参数以后呢，我们接下来进行一个案例的一个制作，来制作这么一款小小的一个纽扣，非常简单的一个纽扣。那要制作这样的一个纽扣呢，我们需要呢先创建几个长方圆柱体。我们来看一下。好，我们退出去，先把这个物体对它进行一个删除。我们创建一个圆柱体。好，改变一下它的半径值，比如说给一个300，高度呢给一个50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就是这样的一个圆柱体，我们把它呢复制出来一个，放到这里来。好，复制出来一个，放到这里来。好，在中间呢，我们接着继续来创建两个圆柱体。好，比如说在这里，稍微大了一点，我们重新创建一下啊。好，我们给它复制出来一个，复制到这里来。好，我们把它位置稍微调整一下。好，这是两个圆柱体呢，是为了制造我们圆柱体之间的两个窟窿。那么在这个纽扣里边的边缘位置呢，大家可以看到它还是有一定凹下去的一个部分。所以呢，在这里呢，我们需要把上边刚才复制的这个圆柱体呢，把它的尺寸进行一个更改。比如说让它改的稍微小一点，切换到点视图看一下。好，比如说更改到这个样子，我们再调稍微小一点。那这个时候我们要做出来这种纽扣的感觉呢，我们就可以理解为把这个圆柱体呢和这3个圆柱体进行一个布尔运算。那么要进行这样的一个布尔运算呢，我们首先呢要把这3个圆柱体附加为一个整体。在这里呢，大家可以在使用程序里边找到塌陷，点击塌陷选定对象。好，那这个时候大家可以看到这3个物体呢，刚才没有选中，我们重新来进行制作啊。塌陷选定对象，那这个时候呢，这3个物体呢就变成了一个物体，被我们塌陷成一个物体了。好，我们接下来呢，只需要对这2个物体进行一个布尔运算，就能得到我们所要的一个结果。首先呢，我们选中这个圆柱体，复合对象布尔。好，差级的一个模式进行一个运算，我们点击拾取运算对象。好，这个时候大家可以看到，它的运算结果不对，出错了。为什么啊？中间的2个圆孔并没有进行一个很好的一个保留，而且呢，上面还留下了2个这样的一个圆面。所以这个时候呢，怎么办呢？出现了这种问题怎么办呢？通常有2种解决方法。第一种方法呢，是把这3个物体圆柱体分别进行2次布尔运算，就是单独去进行一个布尔运算，那么也能得到我们正确的一个结果。那还有一种方法呢，就是我们刚才前面所提到的一个超级布尔工具。好，我们来试一下，回撤一下，我们点击超级布尔，大家可以看到它的参数呢，实际上和布尔运算实际上是一样的，没有什么太多的一个区别。同样的，我们选择一个差级，拾取对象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这个时候它的运算结果就正确了。所以我们同学在做的时候呢，
如果遇到布尔运算出错的情况下呢，可以试一试我们的超级布尔。通常情况下呢，它会得到我们所要的一个结果。好，那今天这个视频呢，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。有需要我们素材的同学呢，可以加到我们的学习群，找到我们的老师进行一个领取。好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